我是柳州人，我把螺蛳粉放到中午吃，其余两餐吃的干净，根本就不会胖。你模拟一下早餐：酸奶、坚果、燕麦；中午12点螺蛳粉加炸蛋加鸡爪；晚上6点吃水果，一根黄瓜，一个柠檬。你说是真的吗？饭前先喝老大一杯水。我这麦片除了坚果以外，里边还有点水果：百香果、蔓越莓、芒果干，倒点酸奶，有点变色了。它这个燕麦里边有红茶粉，颜色像奶茶一样。第一口就吃到核桃，好香。它的这种燕麦热量会比普通燕麦高一点，但是吃比那种好吃多了。现在是中午的11点51，螺蛳粉已经煮好了，咱就提前几分钟，要不一会儿凉了。然后我是煎了2个蛋，我就没做炸蛋。那炸蛋那玩意儿油太多了，有点害怕，心里没底。哦，好几个月没敢吃了。太香了！把这个蛋干掉。这要是真吃不好，我明天还想吃一碗。希望你不要辜负我对你的信任。哎，鸡爪。浪冒汗了。下午6点了。说实话，中午12点吃完螺蛳粉，我现在还是挺饿的。而且我刚反应过来，你说晚上吃水果，晚上吃黄瓜，你家管黄瓜叫水果啊？有人。你再说柠檬那也不对呀，谁好人说吃个水果吃柠檬啊？哎呀，多能祸人 Later， 我都多余信你，我都啥样了，你还骗我？